你妈的电话。你怎么还骂人呢？你妈给你来电话了。闹完了，妈挂了。你是不是不打算娶我了？啊？为啥这么说？娶啊？那你怎么还你妈我妈的呢？我们不是一家人吗？不是，那你妈也是我妈，我妈也是你妈，我你妈怎么能分得清啊？那你说咱妈不就好了吗？脑子那么笨呢？行，咱妈刚才说啥了？咱妈说明天让我带你回家拿点土特产，而且咱妈还问咱妈最近身体咋样，我说身体挺好，咱妈还说要请咱妈吃饭，然后我又给咱妈打电话，咱妈要请咱妈吃饭，咱妈说咱妈太客气了，在咱妈家吃就行。那你说咱是先去咱妈家拿土特产，还是先去咱妈家吃饭？哪个妈呀？走吧小桃，先去咱妈家吃饭。不是说拿特产吗？咱妈说特产不要紧拿，先去吃饭吧。行，那去你妈家还是我妈家？哎，不是，你是不愿意嫁给我了？可说死人啊。那你怎么还你妈我妈的呢？我妈不是你妈呀。啊，不是你妈。